尽在运通。大家好，股市的多空哈，我们再强调哈，股市多空的研判哈，你一定要从根据主力筹码啊，主力筹码结构，所以主力筹码你一定要懂啊，你一定要知道，从主力筹码结构，你才能掌握大户的多空啊。那主力筹码结构养套杀，养套杀三个阶段，你一定要懂，你一定要了解啊。主力筹码结构养套杀到底是在进货还是出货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主力筹码是属于进货结构，进货转多，那你当然全力做多，这里恭喜你啊，做多当然赚钱，赚大钱。但是，一旦主力筹码结构出货转空，这里你要是跟着台面上很多分析师，365天只会告诉你拉回看好，拉回买。每天就是买买买买买，那一旦主力筹码结构是属于出货转空，这里你一路买一路赔，最后融资断头惨赔啊，那下场是十分的惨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跟到是很多分析师讲白了，主力筹码结构根本搞不懂啊，只会每天看个基本面啊，每天就是拉回买，那你跟到这样的老师，最后的下场满手严重套牢，你当然是输家啊。所以股市多空操作一定要懂主力筹码结构啊，主力筹码结构很重要，养套杀到底进货出货，这个搞不懂，多空搞不懂，搞颠倒，你怎么可能赚钱，好吧？那我们这个月底即将开课主力筹码操盘实战班啊，我把我30年来整个主力筹码结构，对不对？不论是主力操盘、多空循环八法、股价形态趋势研判、K 线形态主力战法，甚至最重要的主力操盘趋势多空研判，很重要啊！波浪理论、主力操盘法，好不好？那你把这整套的学会以后，当然对于主力筹码结构，你就了然指掌啊，了如指掌，好不好？轻轻松松掌握多空啊！那月底即将开课，名额有限，好好的把握，好好的把握。好，那这一波我们从4月份，对不对？4月18号，当时大盘在这个地方，大盘在这个地方啊，一路大涨。当时全市场跟你喊什么？啊，大家看看，台湾有名的台湾先生，上看12000、16000哎，啊，在这个地方跟你上看12000、16000啊。很多国内分析师跟着台湾先生一起乱喊，下场呢，整整崩了800多点。那当时我们讲什么，对不对？我想你可以去上看我的 LINE， 清清楚楚，全力放空，全力放空啊！尤其电子股全面放空，结果呢，听我的话，850点呢。哎，做指数哎，大家晓得吧？400点是赚一倍哎，一路空下来，我让你赚几倍啊？是不是2倍的行情啊？恭喜大家，听话的，听我话的，全力放空，对不对？台指期全力放空，电子股全力放空，听我话了，是不是通通赚大钱？赚翻了嘛！尤其选择权当时买 put， 大涨了将近10倍，10倍哦，你丢10万就100万哦，哦，所以选择权在重要的转折出手是赚大钱的，好不好？好，崩下来以后，跌到5月底1027，就这个地方。我们跟大家讲，这里是什么？有没有前一波10200的什么主力换手区？所以短线跌升，告诉你会酝酿什么第一波的反弹？有没有？这是波浪理论 A 波下杀，告诉你会进行 B 波的反弹，因为面临全波的一个换手区。会有跌升反弹的一个动作，所以当时还没有涨哦，跟你预告会进行 B 波反弹。那 B 波反弹呢，我们也讲过，根据波浪理论 ，A 波大跌800多点 ，B 波反弹理论上会有接近1/2，就是400多点，懂不懂？那10227加上400多点，
就在10650附近，懂吗？10630、640附近，所以当时跟你讲会从10220会谈到10630、640附近，啊，那这个叫做 B 波的反弹，那反弹的幅度我们评估预估会有 A 波的1/2，好吧？那400点的行情，那做指数400点，你要不要做多？当然要嘛，因为400点是赚一倍啊，所以当然这个地方空单要回补。反手做多，不论电子股跌升也可以做多，台指期跌升也可以抢多，因为预估会有400点的行情，有没有？结果从5月29号，你加入张老师的 LINE， 加入我的 LINE， 我都会跟你分享。5月29号，当天大跌，5月29，你不要开玩笑，就这一天呢，就这一天呢，对不对？跳空大跌，29。一早跟所有赖的同学，10247转多了吗？10247转多了吗？30号10297还在多，31号10350还在多，6月3号10375，你们看到？6月6号10437耶！啊，端午节前10383再度翻多，再度翻多，开高杀低383再多，6月6号。6月10号474还是多，全国投资人一口气谈到多少？啊，是不是来到10600附近啊？是不是来到10618？那大盘加权指数，我们看到从5月29号告诉你 B 波反弹会有400点的行情，一路反弹拉回做多，拉回做多，6月6号有没有跳空杀低拉回还是多？结果谈到10637，你回答我有没有400点？完全没有骗你，所以你只要懂筹码结构，多空我讲白了，多空完全掌握在我们手掌中嘛，你跑得掉吗？你跑不掉的嘛，完全在我张大文手掌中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掌握了主力筹码结构嘛。从4月份一路叫你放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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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崩800多点，从5月底一路告诉你拉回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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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没有？400点，是不是完全在我们的规划中？那谈上来了，我们讲什么？这里什么？是不是刚好我们评估的什么？1/2 逼迫反弹够了吗？空间够了吗？懂不懂？但短线我们也讲过，反弹空间够了，开始会震荡。那这地方逼波反弹之后，在理论结构上哦，逼波反弹结束之后，你要懂得反弹怎样，要懂得避险嘛，因为开始再来就空间有限了嘛，甚至逼波反弹结束之后会再度回归空头西坡的修正的啊。那当然这个地方我讲过，因为6月份大家很清楚啊，股东大会嘛，对吧？7月份除权忘息嘛，再来6月底，啊，这个川习会，中美贸易这个会进入空窗期，所以短线上大盘会进行逼迫的延伸波，懂不懂？会进行逼迫的延伸波，因为空间有限了，再往上空的力道没有了嘛，所以大家看看最近为什么反弹上攻通通无量嘛，对吧？这就是逼迫很明显的一个结构啊，上攻无量，因为它是长空短多反弹而已，所以逼迫反弹它会进行逼迫的延伸波，懂不懂？会在这里来回震荡啊，逼迫延伸波，但是逼迫延伸结束之后还是要回归西坡的下杀，所以逼迫操作你要谨慎啊，所以反弹要懂得逢高避险，有没有？所以从上礼拜来到614，是不是告诉你短线要怎样转空嘛，对不对？短线要开始转空嘛，有没有啊？因为空间有限了嘛，是不是？短线逢高懂得避险嘛。12号有没有告诉你614空？12号一开盘8:50600空，13号9:01580600加空嘛，结果呢？昨天呢下杀10462，是不是150点？有没有一口3万哦？这就是钱哦。那昨天早盘跳空下杀，
结果呢 ，AI 城市怎么样？10472加入赖，通通有。472跳空下杀，开低有没有？昨天开低10472翻多，结果呢，强弹了将近百点嘛，有没有？所以大盘短线这个地方就是在10650到10450这样一个啊区间震荡盘嘛，这叫逼迫的延伸波。所以你看，从是吧？前天空下来150点，昨天空单回补翻多又是快百点，一来一回200多点嘛。那昨天大涨之后，告诉你上来还是要懂得避险空嘛，对吧？因为逼迫的反弹，终究上来要懂得避险。所以昨天强弹百点，是不是告诉你565在空？昨天9:55，全国同学通通有，到了1点多还在562嘛，对吧？结果今天一早，哎，是不是又快40点啊？对不对？那大盘现在就是这样一个震荡结构，所以短线上指数这个地方，你也不要指望会有什么太大的行情，懂不懂？但是短线上动辄100多点的来回波动，赚钱也是很轻松的嘛。所以短线上你开始要掌握到百点的波动，懂吧？不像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一空下来800多点，一翻多400点，那现在已经进入逼迫的延伸波，所以短线上的操作掌握百点的波动。像昨天上来开低反弹百点，上来再空，今天早盘是不是将近40点？再送给你，好不好？那这个地方逼迫延伸反弹，满足点在哪里？你要很清楚啊！你真的要很清楚。指数每天50点，月入是不是20万嘛？今天、昨天空，今天一早是不是又快40点了？对不对？所以来回操作。那今天的盘势，我们也区间震荡，今天区间很小，我们也来回10来点、20点这样也震荡了2、3趟啊，对不对？也有30、40点嘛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因为区间太小，我们这个电视上就不浪费时间了啊。那逼迫反弹的满足空点，你一定要懂嘛，对不对？你一定要懂啊，你不懂将来怎么办呢？怎么赚钱呢？好不好？那再来，从4月份全力放空股票，有没有？全力空军召集令，国巨、裕金光、稳茂、神盾、大力光，你看全部崩盘重挫啊，多精彩啊，对不对？裕金光从500多块。一路告诉你避险空，对不对？杀到200多，那大力光更精彩，对不对？从4900转空，你杀到3200，是不是？国巨，对不对？从350你杀到240，对不对？啊，好，那杀下来，我们讲这里逼迫反弹，所以当时我们空单，对吧？裕金光、稳茂、神盾啦，这空单要全面先回补，会反弹哦。哦，会反弹哦，1/2哦，那我们抢什么？带你操作什么？是不是裕金光、神盾、文茂、双红，反手进去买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会反弹啊、哦！你看裕金光多精彩啊，520，对吧？预告转空，达到289，200多块，来到289，是不是告诉你空单回补，反手翻多？裕金光呢？这一反弹，你看。从289谈到多少？谈到快370嘞，啊！这反手空单回补翻多，这一上来多少？投资朋友被砸空呢？这反手翻多上来10张，是不是又快80万了？好不好？那短线上我们也讲过，因为大力光的股东大会也释出了第三季啊的中美贸易的冲突，本来大家很担忧。结果大力光第三季的产能是满载的，表示光学镜头，我们也特别强调啊，未来的手机啊，以前是双镜头，未来的手机不得了哎，动不动6颗、8颗镜头以上哎，现在后置镜头动不动4颗起跳，前置镜头2颗，再搭配一个感测光学镜头，所以一个手机用到6颗、7颗、8颗不要奇怪，很正常，所以。现在光学镜头的需求是爆发的，甚至那个画素，以前对不对？一开始啊几百万画素，现在已经是3、4千万画素。那大力光也讲了，未来是上亿的画素，看亿的，以后画素不要谈几千万了。所以你要了解，所以光学镜头在今年来讲，整个需求还是成长的啊、哦。所以大裕金光对不对？短线从289。
涨到了370啊，我们认为后市还是看好，还是看好，好不好？后市还是看好啊。那再来，稳茂一样嘛，240转空杀到151，对不对？稳茂啊，240转空杀到151，一杀杀了快100块。那这个地方告诉你，空单要回补，为什么？主力大户开始进货了嘛，逢低有人进货嘛。果然怎么样？弹到多少？弹到快190嘛，是不是？弹到快40块了嘛？啊，那目前来回震荡，那尤其在5G 的需求带动之下，啊，稳茂功率放大器未来需求还是看好的，所以短线这里啊，暂时对不对？还是会有高点，还是会有高点啊。所以从股价上面你就可以了解 ，B 波目前还没有结束，对不对 ？B 波目前结束了没有？啊，还没有结束，为什么？我们从稳茂身上看得出来，股价对不对？一个上攻的结构还没有改变，大力光也是一个上攻的结构还没有改变啊。所以你从个股你就可以了解 ，B 波目前还在持续的震荡延伸啊。那神盾也是一样，它是三星的受惠概念股，我们也特别强调，三星这个 A 系列的啊指纹辨识都是交给神盾嘛。那这次中美贸易冲突，华为受到重伤，哦，很重哦。那三星也受到苹果受到波及，那结果三星捡到便宜了，对不对？他积极的去抢华为的市占率嘛，啊，所以未来三星的出货是看好的。那三星会带动就是神盾嘛，神盾大家看一下啊，哦，股价一样从202空单回补翻多操作，有没有？到今天对不对？股价目前还在240多块附近啊，哦，那未来还是会有高点，还是会有高点。那同样三星指纹辨识的 GIS， 它是三星 S 系列的超声波的指纹辨识啊，所以同样它也是标准的三星受惠概念股，对不对？这一波从133啊一路转空跌到80多块，但短线我们讲过这里还是会有高点啊，从80多今天是不是再创波段高105啊。那 GIS 我们也是认为短线后市啊，还是随着业绩的成长还是会有高点啊。好，那再来今年这个中国大陆6月6号提前发放 5G 的执照啊，他跟欧美拼了，对不对？你们封杀我，他国内积极的去刺激啊，去提升 5G 的发展，所以他提前发放，让 5G 提前商转，那这个会带动整个 5G 的基地台的一个建设，那这个方面台厂的一些供应链在这个地方面会大补啊，吃到大补丸，好不好？那像这档 5G 受惠啊概念股，全球前三大的二级体大厂，好不好？股价杀到50块，近日也在积极的开始翻多，这也是5G 光通讯的龙头大厂。那这一档同样 5G 在基础建设光通讯的这一块光芒四射啊，股价从24块开始翻多，好不好？那目前未来在中国大陆 5G 的提前商转基础建设的需求之下，后市还是看好。那这档呢同样啊，未来 5G 会带动一些零组件的涨价的题材，那这档股票富贵荣华，好不好？那股价在25块附近开始低档翻多，那未来也是会有股价随着 5G 一个受惠的商机题材之下，股价还会有高点，好不好？那当然目前台股还是进行逼迫的延伸波，所以暂时不急于啊去放空个股啊。那大盘指数啊不一样的，你可以来回操作啊。指数方面，可不可以像上礼拜放空，哎，跌回来，有没有100-200点，哎，可以回补？指数就不一样了啊。所以指数上，短线上你要利用它这种震荡结构，短线的高档震荡结构，去高空低补翻多，这样百点的波动，这是目前短线上指数操作的重点。那个股目前暂时还不急于去空，因为逼波延伸波还没有走完，好不好？那但是逼波反弹逢高避险的观念你还是要懂，好不好？那这个月底我们主力筹码操盘实战班
会把整套的主力操盘的啊，这个30年的操盘功夫，整套的传授给你，好不好？自己好好把握机会。我30年来从来没有教过，这是首度的传授啊，给大家想学对吧？张老师的30年来主力操盘功夫，赶快加入我们的 LINE 来报名，好不好？名额有限，赶快加入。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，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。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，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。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。华信投顾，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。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。华信投顾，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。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。华信投顾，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大家好，我是汪姿曼。即使高速公路应保持安全距离，在国道上小型车请将速度除以2，大型车请将速度减20。进入雪山隧道时，以前车保持两个楔形线，或是以前车保持两个消防栓的距离，就是大约50公尺的距离。大型车则是以前方车辆保持100公尺的安全距离，才有足够的时间来应变突发状况。千万不可以跟车太近哦。操作的主力筹码结构很重要啊！你懂主力筹码结构，你才能精准的、轻松的掌握整个多空结构嘛。你掌握多空，你才能成为赢家嘛，对不对？主力转多，你全力做多；主力筹码转空，你当然全力向下放空操作。这个很重要的啊！操作股票多空不是用猜的嘛啊！我看今天很多台面一些分析师，365天。每天就会告诉你拉回看好，拉回买，天天买。你在多头市场当然可以这个沾，对不对？这个雨露均沾呢、啊，随便买随便赚。但一旦碰到空头市场，所以很多分析师你看，多头市场讲的头头是道，但一进入空头市场，会员全部挂了，全部死了。为什么？那一套不灵了嘛，天天买的越买越死啊，因为你的老师他不懂筹码结构嘛，啊，所以操作。一定要从主力筹码结构下手，好不好？主力进货，全力做多；主力筹码转空，你要跟着全面向下放空嘛，好不好？那这个月底啊，很重要，主力筹码操盘实战班啊，整个主力筹码结构循环八法、股价形态、趋势研判、主力操盘，好不好？波浪理论，这都很重要的东西，你一定要学到啊，学到以后。你才能，对不对？立于不败之地嘛，你懂你才不会被人家耍，才不会被人家骗嘛，好吧？那趋势的研判，你看我们4月份全力叫你放空，当时全市场跟你喊12000、16000的一大堆，对不对？那你听张大文的话，你会赔钱吗？轻轻松松啊，这800多点，对我们来讲送分题啊，对不对？杀到5月底，是不是告诉你逼迫反弹啊？不仅反弹，而且给你预估嘛，根据波浪理论反弹1/2，对不对？反弹1/2，800点，1/2多少？400点，结果有没有400点啊？啊，
一路从247、297，对不对？一路做多，有没有400点？投资人，这400点对我们的同学来讲，又是送分题，对不对？这1200点真的是送分题，一路放空800点，一路做多400点，送分题。上礼拜是不是告诉你，啊，反弹满足已到，逢高要懂得避险，有没有？614，啊，从614告诉你空，对不对？600空，580空，啊，到昨天呢，是不是150点，送分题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整个操作筹码结构实在太重要了，好不好？那你懂筹码结构，你就不会盲目的被人家耍。那这一次呢，我打算，好不好？那把30年来主力筹码结构的一个操盘的实战功夫，真正的传授给啊有心想学操盘功夫的人，好不好？好把握，名额有限，好不好？把握来报名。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专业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专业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专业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。